进步，身体健康。我约了有品味的嘉宾和大家拜年，一起来迎接他们的祝福吧。恭祝各位有品味的读者鸿兔大子，吐气扬眉，兔年行好运，身体健康，恭喜恭喜。祝有品味读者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合家幸福。各位有品味的读者，新的一年到啦，恭祝你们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做生意的呢就一本万里鸿图大展，读书的呢就学业猛进，就嚟拉埋天窗呢，祝你们永结同心，事事如意。新一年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百毒不侵，事事如意，开开心心，恭喜恭喜。恭喜大家身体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最紧要是世界和平，人人有公开，耶、yeah!祝各位有品味的读者身心康泰，大吉大利，心想事成，万事胜意。大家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兔年行大运，大吉大利，恭喜恭喜。祝有品味的读者兔年大吉，万事如意，身体健康。恭祝有品味业务精进的相啦，咁啊做多啲节目啊，俾我哋大欣赏啦。都希望各位戏迷曲迷喺呢一年度更加玩得开开心心啦，咁啊身体健康啦，得闲做运动啦，休息够啦，咁啊食得有型嘅嘢啦，咁就可以日日玩又夜夜玩啦。恭喜恭喜恭喜发财，恭喜有品味读者兔年旺上，龙马精神，心想事成。恭喜有品味的读者兔年进步，身体健康，万事胜意，身体健康，新年快乐，兔年大吉，祝大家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。各位有品味的读者大家好，恭祝各位喜爱粤剧的朋友，支持粤剧的朋友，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利，一路支持粤剧，多谢。祝各位有品味的读者新年进步，兔年大吉，恭喜恭喜。祝贺各位有品味的读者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事事顺利的。